到长沙了，好久没来长沙了。我一直在听的什么歌？金剑傲。你会听了一路？哦，我听了一路金剑傲，真的。是不是也是因为没有网，没别的可听？就下载这首。最近很火的发型，咱也要来一个。嗯，这不就没有刚才那边样了吗？再把电脑形状把它扒了开。好 Y2K 啊！对啊，千禧辣妹。天哪，这个时代是这个时候是90为什么？零几年吧。零几年啊？嗯。我妈喜欢穿吊带，然后低腰裤，然后喇叭裤那种。所以说时尚是个轮回，是，我妈全是个辣妹。对，我要唱歌，为了这头发，我就这样。所以我们觉得自己带了吗？赢了一半。对。还是 ，This is mine, this is me。就跟我们给别人做造型，拿自己的武器就觉得，这个底气就很足，是吧？嗯。而且咱的麦这么好看，我感觉这么大了呢，敢变大了这个话筒，是我的，还是你变小了？哎，真会夸。对每个舞台都负责任。我的那一段主要是特别高，全程高八度，全程高八度，从头到尾，而且我单独唱的歌也特别高，这次没有不放过自己，没有一首歌是不高的。曲折成长到成长，变成想要的模样，没了。还有期待陪伴你，一直到故事给说完。故事还没说完，已经倒了。然后后面一样，不是全程唱高八度的。歇一下吧，保护一下自己嗓子。一会儿就到那个了，那边见。我的妈呀！一束光到脸上。就是我们做了妆发以后，自己光老往我们这边跑吧。请各位艺人朋友上台。玩游戏感觉怎么样？感觉。然后相应的把好的事再放进这个红队。现在马上彩排唱歌。是的。开大嗓。来，我们艺人节上台吧。哎，我觉得你那个锁骨可以放硬币吗？硬币？之前不是有挑战过吗？还想养鱼。哦，养鱼有点夸张。吹头发，吹头发，洗头发，又卷的拉直，然后再弹上去。我就装线。
经是另外一天。终于要开始。那叫什么？叫通宵工程。其实是等，能等了好久。哎，有梦幻园了。你们在吃东西啊？你们为什么这样做？然后你还在那嚼着呢。这很好笑。很香。我最喜欢吃米粉。很好吃。知道了，知道了，知道了。熬夜，熬过困的时候，熬到那个时候，熬过这个时候就已经有一种神圣冒险的快乐。3:19。来，对头再出来一点，对对对，很聪明。这算是你今年睡得最晚的一天吗？今年不是了。还有更晚的时候吗？还有没睡的东西。哇年轻，年轻也学不了。加油，加油！加油！今天到酒店，已经吃早饭了。结束。行啦，我上次这个点数公司是爱乐之都。爱乐之都。是的，所以习惯了，真的习惯了。每次来长沙都没有，就是都是天亮了收工。是吗？对啊，经常。不过也挺好的，第一批人看到了今天的太阳，是吗？大阴天，大阴天哪里有太阳？拜拜，长沙晚安。早安，晚安。到北京。